钓的都已经惨不忍睹，你看。哦，哦，到海边了，今天是南风天，风实在太大了，我感觉我都要被吹走了。不知道今天能不能找到货，走吧，出发。看一下啊，搬搬石头。你看大螺。啊，好手！哦呦，有没有看到？这边有一条鳗鱼，它头有受伤。哎呦，挺大个的啊！哎呦，摁住啊，进来，第一条。这边有一个破碗。哎呦！这个垃圾带走。花鳗，像这种花鳗的话，肉质非常好吃的，它的肉很软，会比石头鳗更好吃。吓一大跳，只能采用这种迅速的速度了。是被浪打上来的，你看这个地方石头比较浅，这条鱼给它抓一下啊，这头还不小啊，好大很飞啊！哦哟，哇，哦，那两只手一起啊，哇，受伤了，天哪！它跟我那边跳来跳去，跳到它的鳞片都掉光了，你看，哇，这条鲍菇特别大条啊！感觉有一个两三斤重啦，这身上的鳞片掉的都已经惨不忍睹，你看。哦，哇，这条是真的很肥。哇，一下子就爆头了，这么大一只。进来，往里面抖抖。不错不错，虽然说这只鲍菇鱼它那个已经有点残缺，但是拿回去自己吃也是味道，肉也是很嫩的。这么大一条，这么肥。走吧走吧，赶紧远离这块地方。在手上，哎，跑出来了，直接跳上去。个头太小了，哎呦，这个头太小了，不给它带哦，太小了。不要，走吧。这个风浪实在太大了，找的过程实在感觉随时随刻感觉自己都要被吹走了。但是今天也是多亏了这个风浪的福，让我抓到了一个大包公。看一下，这个就是我今天的大货了，不错吧？然后还有2、3条鳗鱼，然后石头蟹几只，没有了。哇！我们快点往上面走！天哪，我感觉我都要被浪刮走了！快！天哪！一个浪过来，直接浪打到这个地方，哎，太痛苦了！不找货了啊，准备回去了。来